I wish I didn't care so much about you. I wish that I could live my life without you, but it ain't easy without you.我现在轻轻的铺了一层底，用的这个雅诗兰黛的白金粉底液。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妆效。最近不是换季嘛，然后皮肤会有点反干，非常缺水的一个状态。然后这几天用这款，觉得还不错。特别是在空调房里，你可能待的时间久了以后，它的妆效不斑驳，反而很贴，还蛮不错的。现在我用遮瑕提亮一下泪沟的部分。这边泪沟会比较明显。然后用一下这种比较厚重的遮瑕，因为像这种遮盖能力比较强的遮瑕，如果你非常大面积的去上的话，它之后反干会反得很厉害。然后今天想打造一种比较透亮的感觉，所以我用一下这个 La Mer 的膏状的高光，这边一块是膏状的高光，然后这边是粉状的透透的那种高光。我点在苹果肌的地方。当然，像这个季节，如果你长时间在户外的话，我是不建议你用这种底妆方法的。但是如果你是在空调房里的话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就是那种水水润润的质感，不会像颗粒感的高光那么显眼，是比较自然的那种肤感的透亮。眉毛用的这个贝玲妃的4号色。眉毛的话，我们保持它的长度，不要画太长，然后填补一下空缺，用这个根根分明眉笔。现在我底下的眉毛是不怎么去刮的，让它自然的流，会有那种毛流感。就是这样子，填一下空缺。今天的眉头我就不画那种绒绒了，直接上染眉膏，把它的颜色淡化一下。会显得更加温柔。这种感觉。眼妆我先用遮瑕给眼皮稍微打个底。居然忘记录了，我们用这一盘蝴蝶盘，这有一个嫩绿色，画在双眼皮褶内，眼尾稍稍拉长一丢丢，好绿啊！然后用这个色画一下，在后1/2的地方。加一下睫毛，涂定型。然后呢，我们用咖啡色的眼线胶笔画一下内眼线，依旧是棕色的眼线液笔，我们很细的画一下那个眼线。虽然存在感非常低，但是很重要。非常细的那种自然款假睫毛，然后我打算把它剪一半，这样剪一半，这样子的一半，把它贴在眼尾部分。依旧是存在感很低，但是对于我来说很重要，会有一点拉长眼尾的效果。火烈鸟的极细睫毛膏，很自然的那种效果，这种感觉。
在我们的眼尾加一点这个，就跟下眼皮有点呼应。然后这边有一个亮片色，我们加在眼皮中央。然后这个 Fenty Beauty 的一个腮红，带偏光的腮红。最近感冒还没有好透。修容其实我并不是很想打，修容的话，我稍微在鼻头的位置加一点就可以了。面部的话，打了会太多。然后用这支 YSL 的86号圆滚。夏日的清透感觉，我去搞一下头发。